真的是白干净了手。你看你妈给你整的稀脏。被奶妈嫌弃的除了程大，还有程大的饭卡。因为程大不仅带娃爱偷懒，还总喜欢把娃在便便汤里拖来拖去，所以他的娃经常都是黑黢黢臭烘烘的，以至于奶妈每次给娃清理时都要忍不住吐槽他。你也是程大人，看你妈哦。这天奶妈又来用小苹果换程大的崽了，程大吃到了果果，崽自然是随便拿，但当奶妈看到程峰的那一刻，也是不由得惊叹：我的天哪！你这个儿子有多脏？而且还是一边走一边吐槽 Come on， 好脏。这时程峰还哼哼唧唧的应和着，这小模样真的像是在向奶妈告状，让奶妈好好管管自家闺女。奶妈把娃抱到了办公室，正好碰到了没奶妈抱着纪晓，然后他俩就开启了吐槽模式。这个一样的臭，这个身上也是屎。你说他妈咋个的人？我才麻了的，你看嘛，刚刚这儿全是屎。这场面像极了两个外婆在吐槽自己那不争气的闺女。还有一次也是程峰，没奶妈把她抱到办公室，一边擦一边吐槽：你好意思在这舔？你舔个屁！帕子也是擦得黢黑。这个啥子妈啊？陈大妈妈，陈大妈对你干了啥子事？没奶妈擦到最后感觉还是擦不干净，就对着程峰说：亲，你好像擦不干净了。程峰听到后感觉眼睛都瞪大了。反正峰峰每次都是那个受害熊，因为程大妈妈不像别的妈妈，总是挑比较强壮的幼崽抚育。程大虽然有点懒，但他是秉承着我的崽都得活的原则。程浪出生时只有42.8克，而程峰是程浪的4倍还要多，于是程大妈妈就把更多的母爱给了程浪，也因此才把程浪顺利的养成了一个大姑娘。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，程大妈妈还是很伟大的。而且程大的4个孩子都很健康，这么来看操养娃娃也是有好处的。因为程大带娃摆烂太出名了，以至于大家都忽略了程大其实也是一个美女熊，而且他的孩子个个都很漂亮。这个只看一眼就能让人爱上的小熊，就是程大的1号饭卡大美，蓬蓬脸微笑唇，单靠颜值就能被他硬控到。而且美兰大姐这个大猪蹄子也超喜欢程大，她住程大隔壁的时候，整天看着程大急得咩咩叫，所以程大不仅搞笑，也是一只集聪明与美貌于一身的大美熊。福宝正式加入了神树坪拆迁队，看来神树坪离神树坪不远了。这天一大早，福宝就看到院子里的小树的保护胶被拆掉了，但福宝也只是上前闻了闻，没有攀爬，也没有其他的任何的行为。正当大家都以为福宝现在变成大姑娘了，不再喜欢这些拆拆毁毁的活动时，第二天一早就发现小树的树枝被折断了。原来福宝也很注重自己的淑女形象，还知道白天踩点晚上再行动呢。虽然这棵小树本来也不大，但经过福宝这一番修整，基本上就成光杆司令了。而小奇迹这边的拆家战况也是在升级。狼奶妈前一天下班前还和自己的好蛋儿谈了心，叮嘱他要爱护自己的新院子。结果第二天一大早，狼奶妈推开外场的门，直接眼前一黑，院子里到处都是散落的树枝，这场面像极了被台风肆虐之后的场景。看来孩子们在自己家都在慢慢的释放天性，现在的福宝也开始挑食，不爱吃胡萝卜了。要知道当年福宝为了抢妈妈一口胡萝卜，不知道挨了多少打，那是拿上就跑，即便被爱宝追上后举着拳头要揍他，福宝都不愿意松口，一副打吧打吧，反正我还没听说过有哪只小熊是被妈妈打死的。再看现在的福宝，为了不吃胡萝卜，也是戏精上身，先是坐在门洞口假模假样的吃着，还时不时的回头偷瞄奶爸还在不在。等确定奶爸走的那一瞬间，立刻就丢掉了手里的胡萝卜。这2天徐奶爸回来照顾福宝了，福宝也变得肉眼可见的开心，看得出他真的很喜欢徐奶爸。徐奶爸在给自家闺女加餐时，经常会提前让福宝验收一下，得到福宝满意的点头后，才会拿到外场等福宝来吃。福宝目前还是处于假孕的末期，虽然已经较前一段好了很多，但是还是有些嗜睡。徐奶爸也会贴心的喊来兽医给福宝检查，因为最近处于育幼季，徐奶爸经常会参与接生工作。就有网友抱怨说他不关心福宝，因为每个组都有3、4个奶爸奶妈，虽然徐奶爸短暂戒掉，福宝也会由团队的其他饲养员照顾。从徐奶爸照顾的这几只熊猫就能看出来，这是一个被委以重任的团队，有现役种公野猫出身的医保，也有血统高贵的中兴皇太子草和和，即便是泰山也是曾经家喻户晓的顶流的存在。所以大家请相信专业的力量，福宝会一天比一天更好的。中兴到底背着大家还藏了多少宝贝？丝血仔一经展出，立刻引起了大家的关注。大大的朵朵可以和秦岭的秦大朵一较高下了。而且小家伙虽然刚满1岁，这打包本领可以说是遥遥领先。只见丝血仔叼着一根比自己身高还要长2、3倍的竹子，摇头晃脑地往树上爬，看着身形
肉眼可见的壮实，只是小家伙打包到树上也不吃，一直用嘴叼着，小舌头还一卷一卷的，真的害怕孩子的嘴累得慌。不过网友们看到小家伙打包竹子的这一幕，纷纷评论说像是孙悟空拿着他的金箍棒。而思雪仔之所以如此厉害，可能与他显赫的家世有关。他的妈妈思雪是著名逃跑新娘白雪老祖的女儿，他的爸爸冰城是汪家和医保的儿子，是名副其实的双野二代。所以思雪仔的外婆爷爷奶奶都是野生大熊猫，也正是因为妈妈思雪和爸爸冰城的缘故，大家也叫他蜜雪冰城。如果蜜雪冰城这都不冲，那可真就太可惜了。思雪因为吃的实在太胖，四肢又很短粗，被奶爸奶妈形容说是像一座山，而且即便现在已经18岁了，依旧是圆滚滚胖乎乎的，甚至比他刚满1岁的孩子思雪仔看着还要奶。而冰城因为血统优秀，长得又很帅气，被很多女熊的亲妈粉上门提亲，也因此被大家称为国民女婿。冰城还有一个独门绝技，那就是他会太空步，看他跳的这几下是不是很丝滑，小屁股也是扭得飞起。据说他总用这招取悦女熊。福宝在没展出前，冰城还住过他的隔壁，据说整天对着福宝咩咩叫，不知道他有没有给福宝跳上一段。思雪仔的哥哥姐姐也很优秀，他的哥哥雪宝雪大头，后肢力量特别强大，站立的时间可以长达半分钟以上，感觉只要吃的管够，他都能跟着奶爸绕场1周。他的姐姐映雪在2017年已经成功放归野外，所以思雪仔也注定是不平凡的存在。美奶妈一声呼唤，便主动交出崽来。小丫头到底有多信任美奶妈？那年小丫头临近生产，剧烈的阵痛让她蜷缩在角落，而看到如此难受的小丫头，美奶妈便不顾自身安危近身照顾，用手抚摸着小丫头的肚子帮她缓解疼痛，而小丫头则是轻轻地环抱住美奶妈胳膊，慢慢地依偎在上面，还会时不时地舔舐美奶妈。这一人一熊的相互信任真的太令人动容。当小丫头顺利产下2只幼崽后，即便已经满身疲惫，也会在母爱的驱使下第一时间抱起孩子进行舔舐。而在一旁目睹这一切的美奶妈则是满眼心疼，轻轻地抚摸小丫头的脸颊，安抚她。刚生完宝宝的小丫头食欲不振，不思饮食，美奶妈就抱来新鲜的竹笋，细心地剥掉笋皮，一点一点喂她。俗话说真心换真心，小丫头从小便由美奶妈照顾，陪着她长大，如今又照顾她的孩子，他们彼此之间早已将对方视若家人。所以当别的饲养员还需要拿旺仔蜂蜜水来换幼崽时，美奶妈只需要一声呼唤，小丫头便会主动把幼崽送到奶妈面前。因为她心里明白美奶妈一定会像从前照顾她一样，照顾好她的孩子。而当看到前来换崽的不是美奶妈时，小丫头则会警觉起来，立刻抱起幼崽背对着奶妈，即便拿来蜂蜜水交换，她也会伸出手来进行婉拒。由此可见小丫头内心深处有多信任美奶妈，而美奶妈也会爱屋及乌，对小丫头的孩子多一份偏爱，会和别的奶妈争论不休，只为自家崽争一个最乖宝宝的头衔。你是最乖的，我们小新最乖，你是最乖的，小新最乖，最乖的，小新最乖，最乖的，我们小新最乖，你是最乖的，我们小新乖，他也不错啦，但是我们小新乖些，小新跟小二长得一模一样，乖。两位奶妈护短的样子可爱至极，果然都会觉得自家娃娃是最好的。看到是这样的一群可爱又默默奉献的人在照顾我们的国宝，真的心里满满欣慰又莫名感动。经验可以慢慢积累，但爱心真的是学不来的。芒仔这2天真的都快把嘴笑歪了。芒小五被长安起源认养，却乐坏了芒仔，不仅笑眯眯的一口气炫光了认养仪式上的大蛋糕，还要和芒小五抢他私熊定制的小汽车。芒仔怕不是以为长安起源认养的是他吧？母子2熊最近每天都在上演抢夺跑车大战，因为跑车的空间有限，母子俩同时坐进去难免有些紧巴。但不到1岁的芒小五哪里是将近300斤的芒女士的对手，任凭小五怎么扑腾，芒仔都纹丝不动，气得小五张大嘴巴一口咬住芒仔的耳朵。芒仔还是笑眯眯的，像是在说：“小崽贼，你咬到妈妈我呀，算是咬到棉花了哟。”随后芒仔一脚油门，车速飙起来，没有坐稳的小五挂在车窗外面摇摇欲坠。这母子俩这是上演了一波虫洞版的《速度与激情》啊！后来小五也学聪明了，他知道反正现在是不管怎么抢也抢不过妈妈，干脆躺在车前面，谁也别想开。这架势像是在向妈妈喊话：“芒女士，你有本事就从我莽小五身上压过去啊！”小五这招也成功把妈妈整懵了，趴在那里一动不动。芒仔不在的时候，小五自己坐在跑车上，单手握住方向盘，另一只胳膊搭在车窗上，歪着脑袋，俨然一副不务正业的富二代形象。小小年纪就拿捏了纨绔子弟的气质，
其实不只是这次的跑车玩具，小五之前的玩具盲仔也都是抢着要先玩。之前粉丝姨给小五送的丝熊飞机，也是盲女士先玩，每天都站着驾驶舱开心的合不拢嘴，有时候还会觉得自己玩着不过瘾，硬要强迫他的宝贝儿子和他一起玩，让小五见证莽机长的驾驶技术。这张照片可谓是经典中的经典。调皮捣蛋的儿子和童心未泯的妈妈，每天都上演着感人至深母慈子孝的亲情大戏。说到最难收的大熊猫，最令谭爷爷头疼的，还得说那个爱待多久待多久的爱九。因为爱九经常耗到天黑也不回家，奶爸奶妈只能打着手电筒来收他，因此爱九也被网友称为手电筒公主。有一次大中午特别热，温度已经高达36摄氏度，爱九已经在树上热的小肚子都随着呼吸起伏了，但是他就是不下来。谭爷爷担心挂在树上的爱九会中暑，打算用美食引诱他回家。谭爷爷先是给了一小块窝窝头，爱九接过窝窝头吃后，便又立即背过身去躺下了。谭爷爷又送上了一块小苹果，爱九接过小苹果吃完后，把杆子一甩，那是头也不回。谭爷爷无奈上了大招蜂蜜涂窝头，爱九闻到味后馋得口水直流，但他明白这是老谭引诱他回家的手段，内心 OS： 这玩意儿吃了会上瘾，吃完一块铁定还想吃第二块，这时就只能跟老谭乖乖回家了。于是伸出小手想接，但又没有接，还在坚守自己的原则，那是硬生生把谭爷爷气得眉头紧锁。本来谭爷爷也算得上基地的收猫神话了，一生果赖小熊们都会摇头晃脑地跑过来，而爱九就是谭爷爷饲养生涯的滑铁卢。一脸无奈的谭爷爷只能拿出最后的杀手锏，那就是拖来水管，用水滋爱九下来。还别说这招真好使，感受到凉爽的爱九很快就下来了。有一次天都快黑了，爱九还是躺在木架上不回家，任凭奶妈怎么呼喊，爱九都不为所动，甚至感觉奶妈太吵，还自己手动关上了耳朵，都把奶妈给气笑了。最搞笑的还是有一次爱九和二狗吵架了，估计二狗那死丫头把爱九气得不轻，以至于已经很晚了，爱九都躺在木架上一动不动。恰巧那天又是基地著名的软柿子黄奶爸负责收猫，黄奶爸嗓子都喊冒烟了，爱九愣是一动都没动啊。于是黄奶爸只好跟大闺女谈心，黄奶爸也是说了一大堆二狗的不是，才把爱九哄高兴。历时3个小时后，终于把他收回家了。爱九喜欢加班也是遗传了他老爸，就是那个号称西部战神的公仔，原来喜欢上班这事儿也会遗传啊。